过年我要回老家，提前去请假。我那个斤斤计较女总裁冷笑，回个家要请几天假？怎么？你家在非洲？我沉默。高铁转大巴，再转3轮，再转驴车的苦，跟他这种城里人说不明白。他不准假。我一气之下辞了职，在老家提着泔水桶喂猪的时候，我一抬头，觉得前面泥巴路上穿着雨靴，费力的拎着油的女人似曾相识。我们两对视，愣在原地。Jerry， 大牛是你本名，老板早说你也要回村，我让我二叔赶着车捎你一程啊。要过年了，我提前去请假。办公桌后，戴着金边眼镜的女人看着我的请假申请，微微皱眉。你要提前3天走，有急事，答应了家人要回去吃年夜饭。她用笔敲了敲桌子，嗤笑了声。Jerry， 我以为以你的智商，至少会找一个更合理的理由。现在交通这么发达，你回个家半天还不够吗？你也知道，现在公司是最忙的时候，大家要是都跟你一样，那公司还怎么做？我沉默。我回趟家要先坐高铁，再转大巴，坐上去镇上晕得要死的客车，再转5块钱一趟的小3轮，最后坐上我二叔的驴车。别问为什么是驴车，年前下雨，村里都是黄泥路，3轮上不去。算了，跟柳如烟这种城里人说不明白。听说他家境优越，还在上大学的时候，家里就出钱给他创业，估计他这辈子都没走过泥巴路。我叹了口气，我今年的年假都没休，都攒到了这2天，这是合理休假。自从我入职当他助理，几乎是随叫随到，事无巨细，连他家的应急药都是我买齐了放过去的。就在昨天晚上，我还跟他出去应酬，拿下一个大单子，我算是兢兢业业了吧。他这种挑剔的性格，除了我还有谁受得了？我就想回去过个年，怎么了？连家都不能回，我这工作还有什么盼头？既然如此，柳如烟还是皱着眉，一副不悦的死样子。我看着他这表情，突然一肚子火，我不干了，一股无名火窜上来，想回家的心战胜了理性，脱口而出这句话后，我感觉到前所未有的舒爽。柳如烟显然有些意外，流程我熟，迅速走完辞职流程后，我果断收拾东西走人。听说我回老家了，7大姑8大姨齐聚。大牛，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前2天，在家待多久啊？待2天。在哪工作呀？现在在外面做什么呢？做自己。我随口又往面前的火盆里添了2块炭。过年回来就做庄，几个亲戚不问了。我有点后悔，柳如烟虽然是多，但她大方，月薪3万还有奖金的工作可不好找的。哎，冲动了，特别是过年这种特殊日子，丢工作这事要是被亲戚们知道了，指不定被传成什么样。大牛，猪还没喂，要杀年猪了，饿瘦了可不行哦。我卷起棉裤裤脚，提起厨房的泔水桶，熟练的往里面添了糠跟红薯、南瓜等粗粮，一起用大铁锅煮熟后，提着去猪棚。2头黑猪长得黑黑胖胖，现在还活生生的，很快就会变成2大盆肉。我有些唏嘘，给每只多喂了点，小茹小燕，你们多吃点，我才能多吃点。2大头埋头苦吃，我提着空落的泔水桶往回走。村里没有高楼大厦，下午4点多的时候就开始天黑了。昏暗的日光下，我隐约看见有人坐着轰隆隆的摩托3轮在前面路口下来，穿的商务，还穿着个雨衣雨靴，手里还提着桶。看着眼生，我还没来得及提醒，只见那人一脚踩在黄泥地上，发出一声尖叫，好耳熟的声音。我跟那人同时抬头，在看见对方脸的那一刻都愣住了。空气一时安静，鸡叫夹杂着狗叫，夹杂着猪叫，还有我奶在后面叫：大牛，猪喂好了没有？柳如烟 Jerry， 你本名叫大牛。我不语，只一味地搅着泔水桶，直到村长骑着他的小电驴路过，看见柳如烟猛地嘿了一声：哟，高材生回来了。二妞这都3年没回来了吧？柳如烟不语，只想逃，可他又逃不掉，因为他在黄泥地里站太久，雨靴陷在里面拔不出来了。我看着他狼狈拔鞋的样子，突然想起那份冲动，辞了的工作说不定还有赚还余地。刘总，我来帮你。我撸起袖子就冲过去，抱住了柳如烟的腿。哎，扶着我的肩膀，重心前倾，我数到3就用力拔，1、3。柳如烟还没反应过来，我用力一把搅出来了，鞋留在了泥里。看着他雪白的袜子，我脑子一抽，就在他面前蹲下了。刘总，我背你过去。柳如烟扶额，从牙缝里挤出几个字：大牛。这件事我不希望第3个人知道，再叫我大牛就别怪我叫你二牛了。刘总，闭嘴 Jerry。 村头小卖部里，我跟柳如烟一人捧了一杯香，飘飘坐在门口。他这声 Jerry 一叫出来，来往买辣条的小孩都莫名其妙看了我一眼。我妥协了，入乡随俗这词也不是没有道理。算了，在村里还是叫我大牛吧。刘总，早说你也回村，我让我二叔捎你一程，他就做村里到镇上的接送生意，5块钱一趟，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可以给你便宜2块钱。柳如烟喝了一口香飘飘，有些惆怅。这次回来也是临时决定的。柳如烟老家就在村头，从小父母去世，是外婆把她带大的。上大学的时候，柳如烟就拼了命的赚钱创业，以至于年纪轻轻就成了科技公司老板。有钱以后，柳如烟就把外婆接到了 A 市，但老人家住不惯，总想回老家捣鼓他那些鸡鸭。今年更是死活不去城里过年，说太无聊了。柳如烟没办法，总不能让老人家一个人过年，于是回了村。我们这村子不大，我俩差3岁，说不定小时候还一起玩过，太神奇了。明天有空吗？没事的话来我家玩玩。柳如烟说她外婆喜欢热闹，但偏偏她是个无趣的人，希望我能去热闹一下。巴结老板这件事我很乐意，
但是明天不行，我家有大事，会来很多人，我也得帮忙，每年都得来这么一次。柳如烟思索了一下，恍然大悟，我明白，需要我帮忙吗？我一愣，想起今天奶奶刚说过杀猪人手不够的事，不过凭这丫头小身板也帮不上什么忙吧。我挑眉，刘总，这种事情应该不需要你帮忙。柳如烟邪魅一笑，放心，不会让你丢脸的。我满脸问号。第二天一早，杀猪的屠夫带着工具就来了，我爸还有几个叔伯准备好开水大盆，摩拳擦掌准备抓猪，亲戚家的年轻小伙子也都来帮忙了，但他们一个个看着人高马大，拉个猪死活拉不出来。不行，这猪太大了，4个人按不住。大牛，快来帮忙！我正要上前，结果一抬头，只见黄泥巴路口，柳如烟穿着来时穿的职业装，踩着小高跟，我看着他懵逼，他看着正在凄惨挣扎的猪懵逼，我大爷也懵逼了。嘿，我上城里的时候见过，这不中介吗？他一乐就脱了手，只见那头大飞猪一个猛子翻身起来，拼了命的朝柳如烟冲过去。柳如烟当机2秒后瞪大眼睛转头就跑，我们一群人在后面追刘总，一时间场面要多混乱有多混乱。那猪一个猛子直接把柳如烟连人带酒拱进塘里，我们一群人赶到塘边，只见一人一猪在水里扑腾。我仰望天空，不敢睁开眼，希望是我的错觉。屋外吵吵嚷嚷，还在继续杀猪。屋内，我拿着柳如烟的裤子正在火盆旁边烘着，柳如烟穿着我妈的秋衣秋裤坐在旁边瑟瑟发抖。他们知道我家今天杀猪，还以为是我家里介绍乡亲给我解围来了。得知真相我更愧疚了，黑猪惨叫个不停。我大爷在外面说今儿咋这么闹腾，平时谁喂猪叫2声，让他们别紧张。我妈接着说，大牛回来以后他喂得多，还给他们起名字了嘞，一个叫小茹，一个叫小烟，还得是城里回来的洋气。我根本不敢看柳如烟的表情，就这么讨厌我。她突然问，说实话，柳如烟的确事情多又斤斤计较，但如果不是她在公司起步初期天天熬夜应酬，跟对家公司斤斤计较，争抢一丁半点的项目，我们公司一半人都要没工作。如果不是她是多处要求我做到最好，我早在入职第1年就可能因为合同漏洞背上巨额债务。不知道是不是秋衣秋裤的衬托，摘掉眼镜的柳如烟看起来少些许高冷，多了一些朴实的疲惫感。我沉默了很久，老板，有件事我憋在心里好久了，只是有些不好意思跟你说，我怕我说了我们的关系就会发生改变。柳如烟理了理身上的秋衣，炭火的光映在脸上有些泛红，她不好意思的移开目光，你直说吧，人跟人的关系瞬息万变，我能接受。我攥紧了手里的裤子，艰难开口，你这条裤子贵吗？什么？我伸出手露出被烘糊了的屁股，哭丧着脸说，俺真不是故意的。柳如烟穿着那条烤糊了的裤子捂着屁股走的时候，我知道我复职的希望渺茫了。第二天柳如烟主动给我发消息，我很意外，都这样了她竟然还愿意理我。我得买条裤子，你付钱。我慌得竖起我银行卡里的余额，但又一想过年快递停运，她只能在镇上买裤子。那没事了，我从枕头下面掏了200块钱，寻思着找零还能买点鸭脖卤味什么的回来啃。村里去镇上是我二叔送我们去的，我跟柳如烟坐在3轮后，一只手死死抓着车上栏杆。我见气氛尴尬，强行找话题，柳总你应该很少坐这么颠的车，但这车也有好处，就咱们村听说有人胆结石疼得要死，坐3轮去镇上医院，结果你猜怎么整？颠一路把结石颠下来好了。柳如烟转头看我，那是我舅妈。我呲着的大牙又收回去了。真巧，镇上好点的服装店就那几家，我第一次那么有底气，进去大手一挥，老板，把上面那几件都给我插下来。老板娘像看见大客户一样喜笑颜开，给我一件件介绍。我们店的衣服卖的都是好牌子的，我仔细一看，全是盗版，卖的真杂。我偷偷去看柳如烟的表情，她倒显得无所谓，能穿就行，很好，没有一件合身的。最后，柳如烟在农贸市场买了一条宽松运动裤，真别说，还得是身材好啊。我又带她去了隔壁3五奶茶店，要喝什么随便点，小料加什么。柳如烟，我不，我懂了，小孩子才做选择，大人全都要。那什么芋圆、珍珠、芋泥，都加上旁边小学生们纷纷投来崇拜的目光，我悟了，这就是有钱人花钱的快感吗？果然爽。柳如烟喝了一口充满香精的科技奶茶，表情有点无法言喻。还剩80块，我乐滋滋的揣进口袋，一抬头，只见柳如烟盯着路边陈旧的电影院，犹豫开口，要不要看个电影？我疑惑了2秒，懂了，他肯定是看我还剩80块，怎么着也要让我多出点血，总不能是真想跟我看电影吧？我理亏，只好忍痛挑了个最便宜的电影，买了一张电影票。柳如烟，我义正言辞，老板，我请你看电影，你进去看吧，我在门口等你。他看我的眼神有些复杂。柳如烟进去看电影，我蹲在外面等他，省30块还能给我奶买双厚实手套。我喜滋滋的盘算着，顾寒，那声音一出来，我感觉浑身血液都冷下来，一转头，脸色蜡黄，头发半白的女人满脸惊喜。你回来过年了，快点过来，这是你哥，叫人。他提着大包小包的年货，去拉着身边不耐烦的10几岁女生。我冷着脸，我不是他哥，怎么不是？女人皱眉不悦，你是从我肚子里出来的，不就是把你送人了吗？你身上流的还是我的血，你妹妹你都不认了。说完又立马换了嘴脸。我听说你现在在城里工作不错，这大过年的，你得给你妹妹点零花钱吧？女生一听，眼睛立马亮起来，
娘俩的刻薄相简直像一个模子刻出来的，我看着犯恶心，站起来就要走，女人直接上来拉住我的胳膊，你个没良心的干什么，连亲妈都不认了。结果柳如烟的声音响起，在干什么？我转头看见柳如烟冷若寒霜的脸，女人愣了一下，看看我又看看柳如烟，满脸算计，你是他女朋友？他打量的她的穿着，显然有些失望。你是他妈？柳如烟反客为主，我下意识想反驳，只见柳如烟打开手机计算机，露出喜色，太好了，你儿子在外面借了我80万，现在利滚利已经到了96万，没想到他竟然躲到这种穷酸地方，我好不容易找过来，既然你是他妈，你能替他还账吗？说完，他的目光就落在他那个金镯子上。女人大惊失色，什么东西还惦记老娘的钱？我跟他没关系，早就送出去的东西，还想要老娘给他还钱，晦气！女人骂骂咧咧，拉着女儿转头就走，生怕走慢一步就被我缠上了。我被这一幕逗笑了，看见柳如烟的目光，她没说话。说实话，我有些窘迫，只好装作淡定的耸肩。我确实是他生的，只不过2岁的时候，他要把我丢到井里溺死，被路过的一对夫妇要去养，也就是我现在的爸妈。我以前的名字是顾寒，大牛的名字是土，但我很喜欢。我喜欢养父母爷爷奶奶叫我这个名字时的关爱宠溺，我喜欢现在这个家，只是提起我的生母，我仍然觉得丢脸和难以启齿。哦，柳如烟反应很平淡，她的目光落在我冻红的耳朵上，随手从旁边地摊买了个5块钱的耳罩。新年礼物，过年前一天，家里都在准备过年当天的东西。我坐在院子里晒太阳，突然就想起了柳如烟。那天她说家里只有她跟外婆2个，很冷清。我不知道怎么稀里糊涂的打完了电话，站在客厅门口的时候，爸妈跟爷爷奶奶正在看电视唠嗑，我尴尬的挠挠头。那个，咱明天年夜饭能多煮1碗米吗？柳如烟是个很周到的人，即使是我临时脑抽邀请的她来过年，也准备周全。上到80岁老人，下到3岁小孩，人人都有礼物，我惊呆了。你连夜去镇上买的？我家里存货很多。他笑着给我表弟送了一个游戏机。听他这么说，我突然意识到他存货这么丰富，会连条多余的裤子都没有，需要去镇上买。然后又意识到，凭什么我的礼物就是一个5块钱的耳罩？柳如烟外婆跟我奶奶认识，几个老人聊得很热闹，小孩们相约在外面放炮竹。我跟柳如烟的年纪已经融入不了这种热闹了，只好2个人坐在火盆旁烤火。他不知道什么时候在公司群里发了新年红包，把潜水的大家都炸出来了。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老板大气。老板今年在哪度假？马尔代夫。柳如烟回复，蔡昆山。这是哪个度假村？风景肯定很好，度假村去掉前2个字就对位了。柳如烟关掉手机叹气，算了，跟他们城里人说不明白。有人艾特我，问我不领红包在干嘛。我觉得这个时候说我年前辞职的事情有点杀风景，只好装作才看到消息的样子，领了最后一个红包，竟然还是运气王，有200块。我发了一个谢谢老板的表情包，又拍了一张正在烤火的图，立马有人问，我去，这么安逸，这是在哪野炊？我也关了手机，算了，跟他们城里人说不明白，跟柳如烟相顾无言。我从火堆里扒拉出2个烤熟的红薯递过去，试探性开口，刘总，你了解我吗？柳如烟一愣，把红薯又放下了，下毒了。我是想说，你应该知道我这人性格有点冲动，很多时候都不太考虑后果，但那并非我本意，我其实还是很靠谱，妥当贴心。你是想说辞职的事？柳总，你真是冰雪聪明，老奸巨猾，不会夸人可以不夸。对不起，初8上班别迟到，一堆的上忙哦。什么？我猛地反应过来，柳如烟悠哉悠哉地包着烤红薯说，你提交了离职申请，我没批准，打回去了。我感动得热泪盈眶，一把握住柳如烟的手，这辈子我跟定你了。柳如烟正要说什么，眼神移到我身后，表情变得不可言喻。我顺着她的目光看过去，只见她姥姥、我爸妈、我爷爷奶奶跟我3岁的表弟都站在房间门口，大家都是一副懂了的表情。我说不是你们想的那样，你们信吗？他们的表情逐渐猥琐，我放弃了解释。随着电视里春晚的倒计时，新的一年开始了。我们围在一起吃饺子的时候，柳如烟吃到了包着硬币的那个，大家起哄着让她许愿，隔着热腾腾的蒸汽，她好像看了我一眼。我埋头吃饺子，听见她带着笑意，温柔又虔诚，希望年年有今日。才下的大雪路不好走，晚上几个长辈怎么也不让他们走，于是只能在我家这个破房子凑合一晚。我让出了我的房间去跟我表弟挤，半夜起来上个厕所后，闭眼凭借记忆摸回房间，原本冰凉的被窝莫名的温暖。出去一趟，被冻得通红的手没忍住就往里摸，还挺暖和，就是会跑。他跑我追，挣扎了一会，总算不动了。我睡得迷迷糊糊，不知不觉摸上了一处柔软，只听一声娇嗔，有点奇怪。我想睁开眼看看，但太困了，只强撑着嘟哝了一句，表弟你是不是有点雌性激素分泌过度了，然后彻底昏睡了过去。回 A 市的时候，我本来想叫柳如烟一起，但她自从过年后好像就变得很忙，也不爱搭理我，还提前自己走了。我也不知道她一个人在忙什么。开工第一天，我一进公司就看见几个人围着我的工位，这劳力士可真闪真好看啊， Jerry 哥买的。我走近了才看见我桌上放一个小礼盒，而我旁边工位多了个眼生的帅气男人，他盯着这块表，藏住眼里的艳羡，装作崇拜地对我说，你就是 Jerry 哥吧？我听柳如烟姐姐说过你好多次，特别厉害能干，所以买了这个当做给你的新年奖励。柳如烟姐姐说了，让我跟你好好学习，
以后还请多多关照。这话说的有点暧昧，大家都互相传递眼色。关系好的同事偷偷给我发消息，今天新来的实习生好像是二老板的弟弟。一开始柳如烟有创业伙伴，只是后来事业成功后，另一个人就退居幕后了。二老板要是塞人进来，的确一塞一个准。我客套笑笑，去了柳如烟办公室。离开了村子，柳如烟又穿上了她的高定职业装套裙，今天眼镜架在眼睛上显得清冷疏离。她在办公桌后抬头看了我一眼，还行吗？表还是实习生，你说呢？我打量着那块表，一脸严肃。刘总，有句话我再说一遍，我跟定你了。柳如烟笑了，本来这块表在年前就能到，我想着送给你做新年礼物，但你着急回去，我只是想问问你家地址，没想到你就提了离职。顾大牛，下次再一言不合就离职，我真会批准的。我愣了一下，这才反应过来，原来年前他犹豫不批假，是想在我休假前把这东西给我。看着他专心办公的样子，我的心莫名其妙软了一下。对了，那个实习生，他顿了顿，目光看向玻璃门外。实习生伊藤诚正在工位前照着镜子整理领带，多关照一下，他开心就好。柳如烟斤斤计较，可他也利落干脆，眼里容不得沙子。既然能说出这种不符合人设的话，我心情有些怪怪的，却不动声色的点点头。好，柳如烟既然吩咐了，我也像他说的那样，对伊藤诚完全是放养状态，没事给点校对合同的活，做得不好我也能昧着良心大夸特夸。这么不明显的错别字都被你找出来了，你真细心。然后自己重新检查，他上班时间打游戏可以，旷工可以，骚扰老板。在伊藤诚第3次以送咖啡为借口跑进柳如烟办公室的时候，大家都在八卦群里冒泡。我去，这郎才女貌还挺般配，原来我们只是他们办公室 play 的一环。我看着群里消息，余光不自觉地往柳如烟办公室里看去。只见伊藤诚双手撑在办公桌上，手指指着文件上的什么地方，似乎正在问什么。而柳如烟推了下眼镜，神色有些无奈。像柳如烟这样清冷的人，好像真的适合这种阳光活力的人。我在群里也附和地发了一条建议，给刘总的办公室装上防窥玻璃，以免我们受工伤。底下接了一片哈哈哈。我自认为对伊藤诚百般纵容，只要他开心就好，但他好像就是莫名其妙在针对我，小到故意无视迟到，大到把水泼到我电脑上，给我起外号牛马哥。没关系，我会忍，直到他端着咖啡一整杯咖啡全都泼到了我身上，整个办公区鸦雀无声。伊藤诚忍着笑道歉，真不好意思啊 Jerry 哥，我手滑怎么办？你应该不会怪我吧？我面无表情地看向他，你是弱智吗？空气一时安静，周围都是道吸气的声音。伊藤诚愣了几秒才下意识开口，你说什么？我说你是弱智吗？我拿过他手里还剩半杯的咖啡，一点点倒在他头上。抱歉，手滑。伊藤诚暴跳如雷，气得想不起来掩饰，怒视着我。你果然是对柳如烟有别的心思，怎么？你生气嫉妒了？这话我但凡接一句，都显得我也像弱智。伊藤诚被我的无视彻底激怒了，他气冲冲地往洗手间跑，还留下一句：你一个打工的拽什么？等着被开吧。他刚走到公司门口，只顾着擦衣服，迎面撞上了人，一抬头便露出嫌弃的表情，大吵着安保怎么做的？怎么什么人都往里放？这里没你捡的破烂，赶紧走，脏死了。我闻声看过去，愣住。外婆是柳如烟外婆，老人家局促地站在门口，而柳如烟沉着脸从转角出来，看着伊藤诚似笑非笑。你刚刚说什么？伊藤诚大概是用上了所有智商，忙说我有洁癖，农村人总归身上不干净，我是怕生病了才这么说。我也没想到她是 Jerry 哥的外婆，不过这好歹也是公司，你怎么能随便什么人都往这里带呢？我都替他尴尬。柳如烟因为不明的点点头，你说的对，这里是公司，不能随便什么人都往这里带。说完他低头发了几条消息，走人吧。伊藤诚嘚瑟的转头看着我，听见没有？你被开了，我说的是你。什么？伊藤诚一脸懵逼。收拾好你的东西，你姐半小时后来接你，别落下什么了，我们公司不堆放垃圾。这句阴阳怪气逗笑吃瓜群众。哦对了，忘了说，柳如烟挽着外婆嗤笑，这是我外婆，我也是农村出身，你口中不干净的农村人。伊藤诚一愣，这次再没说什么，神色复杂的朝外走去。围观群众们一个个都沉默下来，能看出来柳如烟生气。我把自己伪装成空气，刚准备继续缩回工位，只见键盘上投下了一片阴影。一转头，柳如烟抱着双臂，好整以暇地看着我，意味不明道：你进来一趟。办公室外面，外婆在办公区给大家分发特产，里面气压低的冻死人，我被冻得受不了，先一步低头认错。对不起刘总，我没做好自己的工作，跟伊藤诚发生了冲突。柳如烟站在落地窗边，侧头瞥了我一眼，错哪了？我昧着良心说，我没做好关照他的工作，也没让他开心。他半晌没说话，只见柳如烟被气笑了，他走过来，伸手掐住我的脸，迫使我不得不低头看他。顾大牛，你是不是傻？要不是他们跟我说，我都不知道我出差这几天你被欺负成孙子。我口齿不清，不是你让我关照的，关照是关照，不是让他为所欲为。他姐姐是我的合伙人，但不代表他可以欺负我的。他顿了一下，我员工，所以柳如烟刚刚那些操作，不只是因为外婆也有为我出头的意思吗？做得不错。柳如烟松开手，在我的胸口轻点，
今年还知道反击，不算太傻。我出去的时候，外婆跟几个社牛同事聊得正开心，我看见工位上摆着一大罐手工牛轧糖，而周围几个同事正神色暧昧地看着我，我有些不解，怎么了？他们举起自己分到的一小包糖，我的那一大罐糖对比之下显得格外显眼，区别对待。另一边外婆看见我，隔着半个办公区就开始喊：孙女婿，晚上一起回家，外婆给你做好吃的。我求救的目光投向刚从办公室出来的柳如烟，她却神色自若。今天提前下班，大家回去休息，然后在我工位旁停下，走吧。不是，我是丢了什么记忆吗？柳如烟说，外婆很喜欢我，这次来 A 市检查身体，总惦记着见见我。我义正言辞，老板，我是个公私分明的人，涨工资，晚上吃什么我都可以。回去路上，外婆在后座睡着了，我悄悄跟柳如烟说，那什么，同事们好像因为外婆的话误会了什么，你要不要去解释一下？柳如烟目不斜视，回头说，外婆下厨做的家常菜，还帮我奶奶带了几瓶自家酿的果酒带给我，饭店气氛太好，我没忍住多喝了2杯。结束后正打算走，外婆送我到门口，突然一个踉跄，眼看着就要倒下去，我酒吓醒了一半。外婆，我忙撑住她，正在洗碗的柳如烟匆匆赶出来，脸色煞白。外婆，能听到我说话吗？外婆虚弱地抓着我的手，头晕，大牛，扶我坐一会吧。外婆应该是高血压造成的眩晕，吃了降压药后，很快症状就好了很多，但我还是不放心，就这么走了，一直在床边照顾观察。外婆睡下后，我松了口气。出房间时，柳如烟穿了一套睡衣看着，昏暗的灯光下，她那双好看的眼睛像是有魔力般，看得我飘飘然。辛苦你了。她给我递了杯水，我们在阳台并肩坐下。没事，外婆对我很好，我这个人别人对我一分好，我就恨不得掏出10分的心去回，当然做不到袖手旁观。柳如烟深深看了我一眼，所以进了我的公司。我愣了。你知道，其他人投简历选公司不是看前途就是看薪资，我不一样，我从柳如烟注册公司那天起就一门心思要进来。大2那年男生宿舍遭了贼，恰巧那段时间爸妈给我打钱让我换了用了5年的手机，2件事撞在一起。开始有人猜测是不是我这个从农村来的偷拿了钱，一开始只是1-2个人说，到后来传去猜测传成了定论。那段时间我走在路上都能感觉到四周投来的不善的目光，他们没有证据，仅凭我的出身就把莫须有的罪名安在了我头上。直到又一次失窃，我被辅导员叫到了办公室。顾寒，昨天晚上8点你在宿舍吗？不在。你去哪了？有同学一起吗？我哑口无言。那个时间我在酒吧兼职端酒，不是什么正规酒吧，说出来并不会比现在的情况更好。我的沉默被当成了默认，辅导员的脸色立马变了，他拍着桌子喊，你以为不说话就能逃避吗？昨天晚上8点，角落突然传来一道女声，我这才意识到办公室还有一个人，他靠在窗边摆弄了一架无人机，漫不经心地看过来。我听说宿舍监控坏了，但我昨天晚上试飞新研发的无人机的时候在摄像，好像拍到什么东西。他打开手机，赫然是一段录像，一个人顺着宿舍外的水管往下爬，甚至脸都清晰地拍下来了。我早就做好了背黑锅的准备，反正我没做过，身正不怕影子斜，被说2句并不会掉块肉。那天辅导员又是给我道歉，又是在学校官网发声明，我想感谢那个女生，那个女生已经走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她是 A 大过来交流学习的高材生，大我2届，叫柳如烟，年纪轻轻已经开始创业，有了自己的公司。从那天起我就有了目标，我梦想有一天能站在她身边，哪怕是帮她倒点水整理文件，仅此而已。年前我辞职也并不是一时冲动，我只是给自己找了一个抽身的理由。可是在村里看见柳如烟的那一刻，一切计划都被打乱了。我无比确信，我想站在她身边，不只是在她累的时候倒杯咖啡，在觉得阳光刺眼的时候拉上遮光帘。我乐于助人，积极向上，我从不抱怨命运，即使生在沼泽地，我也努力向上生长，直到我见到了太阳。老板，咱们公司有规定，不准对老板图谋不轨吗？趁着酒劲，我大胆发言。月光下，柳如烟转头看我，神色晦暗不明。制度是你一条一条检查的，你不知道，我知道没有。所以呢，我盯着他的眼睛慢慢靠近，我可以对你图谋不轨吗？我盯着他微红的嘴唇，下意识吞了下口水。下一秒，柳如烟勾住我的脖子吻在我唇上，批准。很久以后我才知道，那天我们酒精上头时，不久前还虚弱卧床的外婆一直在门口听墙角，然后低声跟我远在村里的奶奶打电话，亲家成了。进城前我看了那么多电视剧，我的演技都能去演电视了，没有一点破绽。还有你那个酒够劲，哈哈。那咱们找个时间见见，商量一下孩子们的事，等天气暖和吧，春暖花开，天天都是好日子。